都黑了，我们的酱牛肉也凉了，拿进去快吃吧。酱牛肉凉了，快切吧。保鲜膜撕掉。嗯。哎，你看这酱牛肉，看这酱牛肉里边的筋是透明的，玻璃似的，真好吃啊。 嗯，可以吃了！哇，今天真丰盛啊，姐夫！还有这么多蔬菜，嗯、那我挺好。哎呀，就你！嗯，那感觉直接上来了。 嗯，浙江人的味道直接上高速了。嗯，来个酸。香菜。嗯，这样卷着吃才适合我的胃。 你要是卷着吃的话，就这样卷着吃，酱牛肉里面蒸菜，就这样看着啊。我也试试。嗯，这味道可真没吃了。嗯。嗯还不要 多、啊、都,都不知道。酱、嗯、牛肉怎么知道好吃？哥，这酱牛肉咱俩不喝点白瞎了。嗯，那不行，我慢慢倒点。嗯。来，走一个。嗯。